者杨乔起综合报道，隋唐十八日宣布生下第三胎儿子欧磊，老三重量3700公克。儿子欧磊虽然正面没有曝光，但手长脚长，遗传到父母的好基因。今他在脸书上公开三儿子侧面照，也附上大儿子 Max、女儿 Lucy 的侧脸，结果三兄妹看起来根本就像三胞胎。他也笑说，这是隋唐测验，邀请大家一起寻找奥利。隋唐十八日宣布生下第三胎奥利，图翻摄自隋唐脸书，隋唐将三子女照片摆在一起，三兄妹长相神似，图翻摄自隋唐脸书。隋唐二十日在脸书上公开三儿子奥利的侧面照，同时附上大儿子 Max 和女儿 Lucy 婴儿时期的照片，结果三胎侧面看起来相似度高达99%，高挺的鼻梁，单眼皮眼睛，加上微微笑的表情，三人宛如三胞胎。他笑说，这是隋唐测验，要网友一起找找小儿子是哪位。网友纷纷留言，你确定这有奥利吗？这根本都是托利哥吗？侧脸完全一模模一样，让耶神复制。 Max 和 Lucy 婴儿时期都被说跟爸爸托利长得根本一样，图翻摄自隋唐脸书。隋唐十八日透过脸书报喜，生个小孩老实像疯婆，三人都还躺在产床上，虽然头发凌乱，但素颜的他气色红润，双颊微微泛红，一点憔悴感都看不出来。儿子欧磊虽然正面没有曝光，但手长脚长，遗传到父母的好基因。他还写道，没有美美生的孕，没有最痛，只有更痛，怎么宝宝一个比一个大又壮，原来最壮的是我，真是老当益壮。